昨晚下了一夜的大雨，今天雨过天晴。我中午又来到了这个小湖，看这个玉兰花已经开了，有点春天要来的感觉。新西兰的冬天就过去了，就要过去了。这个小湖，我现在是站在这个小桥上。这个实际上这个小池塘不是什么湖，就是一个小池塘。夏天的时候开满荷花，嗨，看一看，就是这样一个小桥。社区，居民社区里边的一个小小的池塘，遛狗的。今天天很好，蓝天白云，很清爽。我中午的时候经常来这里走一走。很喜欢这个小环境。这个湖里边的鸭子还是鸳鸯，看这一对像鸳鸯。哇，这个鸳鸯，每次来都能看到它。